这个是中国灯笼花儿，你看，它就是这种黄色，在花园里真的非常漂亮。我有收集过，收集好几种，这是黄色的，然后呢，这还有，这是粉红色的。粉红色，然后还有这儿还有一个，就是杂颜色，红色和黄色杂交在一起。没让它长太高，就比较喜欢这个黄色的，所以让它长高了。然后还有一种颜色。还有一种是这个，也是比较好看。这个颜色带花纹的，然后呢，还有一种就是红色的，纯红颜色的。红艳艳超喜欢红色，我最喜欢颜色就是红色，好喜欢这个红色。的，它，你要想插枝，它就是很简单的给插枝。我也经常有插枝，你就是剪成这样，然后插到一个盆里，它就成一个新的植物了。这都是插活的，这都活了。这个是黄色的。就活了。好的，就让我们好的，希望生活就像这个红色一样。谢谢。